美国时事通，我是罗文。今天是7月14号，星期三。那昨天的话，也有几件事情发生，我们一一的来播报一下哈。第一个就是网友给我提议的，他说：“哎，我听说这个川普的这个前律师 Jenna Ellis 离开了这个共和党，到底怎么回事？你可以播报一下吗？”那大家都知道，Jenna Ellis 是和 Giuliani 一起并肩作战。帮助理清2020大选真相的一个律师哈，很多人之前就对他很有微词，就说哎，他之前是 Never Trumper，他反对川普的什么的，他意志不坚决什么什么的。那实际上他确实他自己也承认，他说我之前是 Never Trumper，我是永不川普阵营的。但是那我看到川普总统做的这些事的话，我觉得哎，我之前的想法是错的，就是他之前是共和党人，但是他是建制派。那看到了川普的所作所为之后，那他说我依然加入了川普的阵营，并且成为了川普的这个律师团队的成员哈，然后所以他昨天说要退出共和党，很多人就吃了一惊，就说哎，这个人又在干什么？那实际上他很简单，他说我不想在共和党内，是因为我实在受不了了，就是共和党他在大选11月3号之后的几天就完全抛弃了 Trump。其实我们记得很清楚哈，就是当时11月4号大选结果出来之后哈，就是让大家目瞪口呆的结果。因为11月3号晚上，那 Trump 还是一直是飘红的嘛，都是 Trump 领先的。到了11月4号，经过大量的灌票，还有突然停止点票，然后突然深更半夜的这个进了很多选票和偷偷摸摸计数之后，突然 Trump 就落后了。然后拜登和 Trump 就开始了一场这个旷日持久的，也有持续了很长时间的一个这个拉锯战哈，那当然，随着点票越来越对川普不利，最后川普终于失去了他白宫的位置。其实，在11月3号之后，那 Mitch McConnell 也好，还是 Lindsey Graham 也好，还是 Kevin McCarthy 也好，共和党的大佬们纷纷都表态说：“哎，我们要支持川普，川普没输。”包括之前的这个 Pompeo 和 Pence，那当然也是这样。那结果，那很快不久，只是在11月3号之后的几天，其实共和党全国委员会就已经抛弃了川普总统。那共和党全国委员会的 RNC 的这个首席顾问 Justin Reamer 就写了信给这个 Jenna Ellis 还有相关的等人，他也当然也写信给了 McDaniel，也就是 RNC 的主席哈。那就说Giuliani 和 Jenna Ellis 所谓领导的这个法律团队挑战大选的，只不过是一个笑话，让 Trump 出丑，也让共和党出丑，说这个是应该停止向前走了，大概是这样的话，就说的还非常的不客气。所以这个 Jenna 当时就已经不高兴，她把这个邮件也转给了 Giuliani，也转给了这个相关人等。然后她不仅如此，她还质疑她的共和党的同事为什么要支持 Trump 哈。所以那很快，Mitch McConnell 也好，还是 Lindsey Graham 也好，就纷纷掉头了哈，就保持沉默。然后最后居然就在1月6号之后就对 Trump 发飙了，这就是这个始末。所以 Jenna Ellis 就特别的不高兴，她说，实际上这就相当于他们在背后捅了 Trump 一刀嘛，他们捅了 Trump 一刀，然后还假装说他们在支持 Trump，他们现在支持 Trump 的话都是假话，因为现在 RNC 还在用个人的名义，比方说 Pompeo 或者是 Pence 或者是 Ted Cruz 或者任何一个共和党的资深议员的名义写信给这个曾经捐过款的选民哈，就说哎，请你们捐款。当时在大选之后，他们就冒着 Trump 的名义说要打大选官司，就从选民那儿筹了2.2亿美金的钱，但是这笔钱 Trump 团队说不知道他们去哪了，他们没有用到我们打官司上，就是他们根本就没有给到 Trump 打官司，但是他们用这个名头筹了钱，所以 Jenna Ellis 就特别的愤怒。他说，只要 Ronald Daniel 还是 RNC 的主席，我就会离开共和党。然后跟他宣布一起离开的还有这个前纽约市的警察局的局长。那他也是 Trump 的铁杆支持者，他也是被 Trump 赦免的一个人哈。那他跟 Roger Stone 有点像是个硬汉，他其实是和 Giuliani 一起并肩作战、挑战大选的重要的人物之一。然后他也宣布说，我也要离开共和党，所以这就是一个信号，就是实际上 Trump 知道他的名义越来越高，所以他实际在分割他们 MAGA 的人群和建制派的这个人群，所以你可以看得很清楚这个策略哈。那就说
如果你是一个共和党人的话，你就要知道你是支持川普的还是反对川普的，就是这么简单。他其实是逼着共和党的建制派出来表态，这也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行为。因为 Bernard Kerik 和这个 Jenna Ellis 都是川普核心团队的人嘛，那他们现在这么爆料，其实用意很明显，就是说对不起，现在川普已经拿到了70%的选民支持他2024，那在稻草民意他也拿到了98%的支持率，而且共和党对他的支持率没有随着他离开白宫而走低，反而是越来越高。那你们就要站队了，你们到底是想跟着 Mitch McConnell 跟着这些建制派一条路走到黑，还是要弃暗投明哈？所以就是逼着他们表达，我认为这是一个逼宫的行为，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件事。虽然看起来 Jenna Ellis 是不是一个很重量级的共和党的人，但是他的这个行为和、跟他一起退出共和党的这个 Bernard Kerik 的这个协同作战就表现了这一点。那当然这是我的理解哈。然后另外昨天也发生了一件很大的事哈，就是德州的这个逃跑事件，其实是前天发生的。昨天德州的这个议会本来是 Abbott 州长召开了一个特别会议，就是要制定是严格缺席选票的一些措施，比方说你要出示你的身份证，你才可以进行缺席选票的投票啊，还有对提前缺席选票的投票也有一些规定。然后民主党人就不干了，所有的这个德州的民主党的议员就乘了两座专机哈，一共58人就飞离这个德克萨斯，直接就跑到华盛顿 DC 了。然后他们在飞机上还喝着啤酒，还这个自拍哈，弄得很嗨。他们跑到华盛顿之后，就跑到国会大厦面前发了一个新闻发布会，意思就是我们要支持 HR1。拜托，你们是德州的议员，你们有什么资格跑到 Washington DC 说你们要支持 HR1 是这个联邦众议员和联邦参议员要投票的事，你们是德州的这个地方议员好不好，你们搞清楚你们要做什么，你们的工作就是应该待在德州乖乖的去投票，或者是假设你们对投票有意见的话，你们就应该跟共和党人去辩论，或者说要提出修改意见。你们没有做纳税人发钱给你们做的事，反而是你们坐了一架包机，还玩着自拍，嗨得不得了，然后喝着啤酒，你可以看得到行李架上有一捆这个淡啤酒哈，然后居然就跑到这个DC 去 happy 了，谁给你们出的这个专机啊，谁给你们出26天的这个酒店呢？因为他们要逃过这个会议的话，这个会议是有26天的期限嘛，如果他们要逃避这个话，他们必须要在华盛顿 DC 待26天，谁给你们付账啊？你们酒店钱是选民给你们捐助的钱呢，还是说哪个利益集团给你们的？是不是民主党全国委员会给你们的？如果是的话，那是不是民主党全国委员会指使你们做这个事的？这完全是一个政治的行为，跟这个抗议没有任何的关系。你们如果真的要抗议的话，你们就应该在德州的议会抗议，而不是跑到华盛顿 DC 来抗议。所以很多人也不满，就说那纳税人给你的钱是干嘛的，你们乖乖回去工作吧。然后有的人就说你们长大一点行不行，你们现在喝着啤酒还 post 的这个 selfie。 我看到有一个男的应该是华裔的议员，是休斯敦的，他叫金雾，他 po 了一张照片，就说哎，我作为难民的第一餐，他把自己称作做难民哈，那个第一餐 first 的都拼错了，所以很多人在网上嘲笑他，就说我的第一餐都用拼错了这个单词来嘲笑他。而且他们个个都没有戴口罩，按照 CDC 的规定，就是上飞机不管你打过疫苗没有，你们都应该戴口罩的。其实 Fox News 的主持人还问到其中的一个哈佛毕业的一个年轻的议员，就说诶，你这么聪明，你是哈佛 grad， 就是你是哈佛毕业的高材生哈，那我想问你一下，我为什么你们没戴口罩？他说哦，因为我们都打了疫苗。那你们都打了疫苗，那 CDC 的这个指示说不管你打没打疫苗，你在飞机上都得戴口罩，你们怎么没戴 啊？这就是民主党的作风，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哈。难道选民付你们工资就是让你们到华盛顿来作秀的吗？而且 Fox News 采访这个年轻的议员就说哎，那你是支持还是反对要出示身份证的？他说我反对。所以这个 Fox News 的人还大吃一惊，因为之前民主党人一直是反对这个投票出示身份证的，说这是压制少数民族什么的。然后 Kamala Harris 还编了一个借口，在前几天接受采访的时候，他说、哦、很多人都住在乡下，他们找不到复印机，所以他们没办法复印他的身份证件。现在是每个人都有手机的年代，你有手机你就可以照一张相，然后这就是复印件，怎么叫没有复印件？这都是胡说八道。所以你看他们连
编一个理由都编不出来。那当然很多的民主党议员就矢口否认，就说我们从来没有反对出示 ID 去投票，你看他们就出尔反尔，就跟他们突然说是共和党人要 defund the police， 要他们完全是颠倒黑白。前一阵子他们到街上公然的这个挑战，每个人都发言说我们要解散警局，我们要削减警察的经费，那现在就变成说哎，是共和党人想要削减警察的经费，因为他们看到犯罪率增加了，他们就诬告共和党人。所以 Fox News 的这个主持人听到这个年轻的议员说，他说我反对出示 ID 投票，他还吃了一惊，他说哦你反对，他说对啊，他说这是压制选民什么的，然后而且他还同时说，他说那你是又做主持人，就是意思说你是个百万富翁，你很有钱，所以你办个身份证没问题，那其他人有的人就很穷，就没有办法办身份证的。然后 Fox News 这个主持人就问说你认识几个也没有办身份证的人，他就没有办法回答任何一个问题，就是他们已经到了理屈词穷这个地步，但是他还是在侃侃而谈，就是他根本不回答你的问题，然后他就会说他那一套。你可以看得到这就是哈佛的高材生哈。实际上德州要投票的这个法律反而给了选民更多的宽松的时间去投票，就是可以提前更早投票，而且可以周末投票。民主党人说压制投票什么的，他们要设置24小时的投票箱，共和党人不答应，是因为他们德州唯一一个 Harris County 他设置了24小时投票箱，他的投票率比所有的其他的州的投票率都要低，所以他这个24小时的投票箱根本都没有用，他唯一的用处就是作弊，因为24小时是不可能有人监管的嘛。所以这也是为什么说德州的共和党人要取缔这个唯一的一个县有24小时投票箱的这个决定。总之这个辩论也可以看出民主党人他的这个世界根本跟普通美国人或者跟共和党人的保守派的世界完全是两个世界，这是两个活在不同的平行世界中的人，所以他们有这么大的争执一点都不奇怪哈。所以德州共和党州长 Abbott 也不客气的说，那他说如果他们要逃跑的话，他们不干活的话，我们就派州警去把他抓回来。结果昨天的话他们真的在众议院投票通过了一个决议哈，因为德州有这样的规定，就是如果有人离开议会不去投票的话，他们可以关门，就是锁门政策，关上门逼着他们投票，或者是说把他们抓回来投票。所以他们这个众议院因为是共和党，当然参议院也是共和党把持的，所以他们就投了一个票决定说要派州警去把这些人到华盛顿抓回来，然后逼着他们投票。其实他们躲得过初一躲不过十五的，因为为什么，因为这个议会这一次26天结束，下一次等你们回来我们还可以扣，你可以逃到哪儿去，你可以永远这么逃吗？然后德州州长 Abbott 也说，他说我就扣他们一个月工资，他们逃多久我就扣他多久工资，然后我再把他们抓回来逼着他投票，就是这么简单的。然后他们民主党的议员还说他不能逮捕我，他只能拘留我他好像要辨别一下，他说我学法律的，有一个黑人的女议员，你学法律的怎么样，你学法律的你就应该知道你必须得为民众来服务， 你今天坐的这个位置是人民投票选举你，你必须要履行你的职责的。所以他们就是网对了民众的这个善意哈，所以这也是非常罪不可恕的一个行为，这反映了他们有多么的无耻。就是其实在5月31号的时候他们已经干过一次这个事了，就是德州的民主党人不去投票已经做过一次了，那个是严格选举法，这个已经是第二次了哈，又一次就是严格限制缺席选票的这个条件以防止作弊哈。所以你看这就是民主党人闹的一个乌龙，就是那即使他们这样做的话，那拜登还赞扬了他们，那哈里斯也赞扬了他们，说哎，他们这个是很勇敢什么什么的。所以你可以想见民主党人他就是拿着这个工资不干活，如果我是德州人我就把他们 vote out， 不管你是民主党还是共和党，这样的做法都是不可以理解的。那大部分的这个落跑事件都是的这个民主党人干的，我看各州都有，那俄勒冈州的这个共和党人也干过一次，就11个共和党人他们也落跑了，他们是为了反对他们的这个气候协议，最后也终于这个气候协议也泡汤了，因为共和党人逼着他们说哎，我们就要让全俄勒冈的人投票看他们支不支持这个，最后终于让这个法案破产了。那但是我看到历史上民主党的这个落跑这个都是最后以失败告终，就是共和党还是通过了他们的法案，最后几次的这个法案不管是在哪个州的都是共和党人最后得以通过了这个法案，就是民主党人还是回来投了票。我觉得这个法案能不能通过其实还是要看它的这个合理性哈，像这种气候法案虚无缥缈的又损害当地经济的，就是它
没有办法通过的，那共和党人不得不抵抗。但是共和党人想通过的这个法案都是非常有道理的，所以这个民主党人他落跑多少次，他回来最后还是乖乖的把这个法案给投了票，最后还是通过了。所以这就是共和党人落跑和民主党人落跑的区别哈。但是我觉得不管怎么样，其实落跑都不是一个好的策略，我也不喜欢共和党人落跑。你就是有话你就应该在会议上直说，你没有必要去躲避，躲避不是一个方式，你必须要把美国人民赋予你的这个权利善意的使用。如果一个政客，包括上至总统下至议员或者是民选的小官员，如果你不是善意的取得你的位置，你也不是去善意的履行你的公职的话，那你就会遭到人民的唾弃。 OK， 这是今天的播报，我希望您喜欢，如果您喜欢的话请订阅点赞留言转发，感谢您的收看，加油。